师哥，今天好巧呀。其实我一直有一个问题特别想问你。什么问题？你是不是喜欢我们家培培啊？这就是你试探的办法。你还有更好的主意吗？小姐您好，您的咖啡。谢谢您的咖啡，请慢用。我现在工作学业都很忙，没有时间去想感情的问题。师哥，你不用不好意思。你要是不喜欢我们家培培的话，怎么可能会在上次小树林里面舍身救下我们培培呢？就算是路人，我也会救的。何况我们还是这么要好的朋友嘛。当时的情况又那么的危急，我就没有想那么多了。那生活分享会上，你不是还帮我们培培拉赞助了吗？而且李曼妮跟你从小就认识，也没见你帮她拉呀。曼妮是李氏集团的千金，她是用不着拉赞助的。可是你还帮我们小培补英语呢。不用再问了。那个，对不起，培培，哎，你等等我。不好意思，我先走了。池若飞他根本就不喜欢我。那要是他喜欢你，他自己不知道呢？你看啊，我呢，以前也不知道喜欢苏炳辉，后来呢，我就给我自己找了好多理由，去接近他，去靠近他，我才发现我喜欢他。但是池若飞是个特别理性的人，喜不喜欢他应该很清楚的。我说你智商也不低，怎么遇到自己感情的事就犯傻呢？他喜欢你，不信你看着。你跟他又不熟，你怎么知道的？裴认之，你要是这样问我这种问题的话，我很难继续安慰你了。哎呀，好啦，哎，人家追出来了啊，我就不当电灯泡了，别难过，信我。对不起，刚刚说的话让你不开心了。跟你没关系，是我心情不好。时间也不早了，我送你回学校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回去。反正我也要回学校，咱们一起走吧。不必了。若非是看清楚，无法想象那一幕。纵然你说你有万千美妙的理由，如果早知情意难求，何必苦苦去挽留？或许尚存一丝尊严可以去守候。我试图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
不重要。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在告诉我，在心中为你不放的观察，瞬间化为徒劳。我试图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在告诉我。你们什么情况？哎呦，就是培培呢喜欢师兄，就想让我帮忙问问看师兄喜不喜欢他。今天不是我们的2人约会吗？就这么泡汤了？算了，不说了，回去了。哎，不是苏炳辉，你发那么大火干什么呀？小姐等一下，这里买一下单。多少钱？一共160。好了。我先上去了。任之，这周的读书会你还参加吗？还是之前的那个时间？我最近功课有点多，恐怕不行。行。其实我……没什么。志远，怎么无精打采的？昨天晚上自习到深夜，没休息好。就你还自习啊？说出来谁敢相信啊？我看你是通宵打游戏了吧？哎，你忘记他有个学霸女朋友了？他现在不好好努力读书，这将来怎么配得上人家？你俩就别取笑我了，我已经够烦了。哎，我说你谈恋爱归谈恋爱啊，但是我们每个礼拜的男士聚会，你可不能缺席啊！我们几个人少了你，那怎么玩得开心嘛？对呀。哎，薛岩给我下了最后通牒了，上次咱们出去玩，被他发现了，他特别生气。要我看吧，咱以后这聚会改个时间吧，白天，咱白天聚会怎么样啊？白天啊，亏你想得出来。哎呀，我也想去，那没办法呀，咱得想想办法呀，怎么办呀？不然我这天天自习，真的我快受不了了。办法嘛？哎，你说你们每次自习都是去教学楼，那如果教学楼不能去了，会怎么样？那教学楼不能去，那就只能去宿舍自习呗，然后我再偷偷溜出来啊。可惜你这办法行不通，难不成我们还能把教学楼给炸了？那也不用这么麻烦。是啊，学员又不少。你们还记得学校有个关于蛇郎的传说吗？哎，知道。你讲重点。我们可以扮蛇郎吓薛岩啊，让他晚上不敢去教学楼。我说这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哎，为了争取自由，我们这么做也只是刚刚好而已。你让我想想啊。行，那咱怎么办？啊？就是我告诉你什么时候去教学楼，对着把床下下去，给他床单不知道裴仁之在做什么？为什么已经决定放弃，反而一直想起他？池若飞，理智点。
，Tony，大帅怎么了？帮我取消下午的会议。对方从英国飞过来，你这么做会得罪人的。那就把会议推迟到晚上。不，这么做不合规矩。你今天下午是有什么急事吗？我想和裴任之见面，把这几天的误会都说清楚。你不会又对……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好，我马上把会议取消。嗨，对不起，让你久等了。没事，我也刚到。任之，今天见面，是因为我不希望我们之间存在误会，有些话我需要。等一下，我有个礼物要送给你。这个音乐盒，它是我最宝贵的东西。我不喜欢这些小东西，家里也摆不下，你还是留着吧。没关系。这里还有2张音乐会的票，如果你想跟我一起去看的话，我们可以一起去。任之，你应该把时间用在学习，而不是这些毫无意义的事情上面。我工作很忙，没时间陪你去听这些音乐会。我今天过来，除了要把话说清楚，还想送你几本书。我今后的日程会非常紧，不会再有时间陪你去自习。有什么不懂的就看书吧。或许尚存一丝尊严可以去守候。对不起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我们为什么会相遇？只是为了这个结局吗？在心中为你不放的观察。嗨，小裴。嗨，方志远，阿姨。小裴乖。哎，小裴，你真是多才多艺，每次见到你，不是在画画，就是在搭积木。咦，这是什么？好漂亮哦！你给我小心点，这是我的生日礼物。圆圆小心点看啊，看一会儿呢就要还给小裴了。小裴，你什么时候过生日啊？就是今天。这个盒子是妈妈刚从外婆家给我带回来的。那阿姨祝小裴生日快乐，天天快乐。谢谢。妈妈说晚上让方志远吃我家的蛋糕。好呀，好呀。我试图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在告诉我，在心中为你不放的观察，瞬间化为徒劳。所以，你有爱的人了吗？你想知道吗？任之，不要避着我。我们2个人只是普通朋友。我知道昨天的事情只是个意外。你要是不喜欢我们家培培的话，怎么可能会在上次小树林里面舍身救小我们培培呢？就
就算是路人，我也会救的。何况我们还是这么要好的朋友嘛。当时的情况又那么的危急，我就没有想那么多了。那生活分享会上，你不是还帮我们培拉赞助了吗？而且李曼妮跟你从小就认识，也没见你帮她拉呀。曼妮是李氏集团的千金，她是用不着拉赞助的。可是你还帮我们小培补英语呢。不用再问了。仿佛一切已不重要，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在告诉我，在心中为你不放的观察，瞬间化为徒劳。我试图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剧组的车已经到了，这几天要去同学村拍戏。我要跟学校说一下。没事，EMBA 那边我已经找老师请过假了，至于其他的，到了同学村再说。瞬间化为徒劳。你的办法到底好不好用啊？他到现在都没给我发消息。不是，这才多长时间你就忍不住了？从现在开始，1个礼拜之内你就得忍他。想象那一幕，纵然你说你有万千美妙，是若飞吗？不是，一个朋友。理解。何必苦苦去挽留？或许尚存一丝尊严可以去守候。我试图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。托尼，这个新手机是不是有问题啊？信号这么差。这是荒山，信号比较差。在心中为你不放的观察，瞬间化为徒劳。我试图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这不是认输了吗？他这几天都没消息，我就想问他一下。在现代人的语言当中，你在干嘛呢？就等同于我想你了。我想你了。哼，完了完了！哎呀，我觉得自从我见到他第一眼开始，我就已经输得一败涂地了。我现在只要是能看他一眼，跟他说一句话，其他什么都不重要了。你中毒太深了，我救不了你了，真的。静静，你发条微信给我，我看看是不是我手机坏了。我发，给你发。我猜你这个小猪的手机一定没有坏。我猜你这个小猪的手机一定没有坏。哎呀，太闷了，我去走走。哎呀，爱情啊！
In fact, all I ask is for one moment. Doesn't matter how long we live. Valen. 哎，对了，任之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爱情就是一场梦，谁要是先弯腰，谁这辈子都抬不起头来。你要真想跟他在一起，你给我忍着，你就正常的吃饭、睡觉、上课、追剧，该干什么干什么。谢谢。给女朋友发信息啊？这没信号的。听说你让导演把你所有的戏份都提前了。对，是我提的。可是这样你会很累的。哦，我有些事想提前下山。那祝你好运了。See？哎呀，小芝芝，你怎么了？我给你讲个笑话吧，好不好？我给你讲一个大鱼跟小鱼的故事，怎么样？是这样的啊，小鱼问大鱼说：“妈妈，妈妈，为什么鱼的记忆只有7秒啊？”大鱼说：“你说啥？”小鱼说：“干啥？”大鱼说：“咋的了？啊？”你看笑了吧，开心一点多好。笑起来。这用床单拌蛇囊行不行啊？你还怀疑我？我告诉你，电视上可都是这么扮鬼的。你要相信编剧的智商。走。换一间吧。为什么？人太多太吵了，咱找个没人的教室。学习也要2人世界嘛，对吧？讨厌。就这儿吧，这儿没人。走。怎么了？肚子疼。啊？那要不然去医院吧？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我去个厕所吧。好，去吧。
蛇郎行吗？谁知道蛇郎长什么样？凑合着用吧。走。喂，班长，你赶紧带几个人来教室。对，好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。风筝电话怎么了？关机了。怎么样？走了吗？走了。成功了。尖叫成这样，应该成功了吧？走。门怎么打不开了？什么情况？我不知道啊，这下怎么办？完了！怎么办？这要被抓着，咱就完蛋了。是啊，怎么办？找找看，有没有什么地方可以躲？讲台下面。不行了，讲台不行。这被血缘知道了，他肯定闹翻天。我倒是有个办法。说啊，快说呀！一会儿他们来开门的时候，我们俩拖住他们，然后你呢可以趁乱跑出去。这不好吧？让你俩背锅。没事，都是好兄弟，没关系。行，就这么着。雪爷，班长，怎么样？你们都来了。怎么样？我没事。你真看到有人扮鬼吓人啊？千真万确，我已经把人关到教室里了，咱们去看看吧。走啊！这林子大，什么鸟都有，真把地级当趣味了。没事。一定不能放过他们。对，这也就是你，要是我肯定都吓坏了。他们也不看骗的是谁，我哪那么多人被骗？是这样。哎，你不是跟风筝一块上自习吗？哎，他人呢？我把他给忘了。哎，先不管他了。冲我开！进去！走！坐！进去！你也进去！老实点，麻利儿的坐下。谁呀？你俩呀？啊！你俩呀？哈？什么情况？为什么在这里吓人？我们没有吓人，只是刚好路过。学校教室，难道只有你们可以进来？你到教室你带什么床单啊？来睡觉啊？是不是不能在教室睡觉啊？哎呦我看他们俩不严刑逼供，肯定不会老实的。班长，别和他们废话了，打一顿，打！我告诉你们，不要随意动手啊，我会报警的。什么玩意儿？报警是吧？
报警！我告诉你俩啊，我们这儿这么多人，把你俩头蒙上打一顿，你们知道谁打的吗？不知道吗？来，给你电话报警，打！你们擅自拔掉电源，监控应该拍得很清楚了吧？你们两个，要不然还是招了吧？对不起，我们下人只是一时贪玩，拜托，请原谅我们。原谅，可以。到学校广播电台公开道歉，这件事情可以不追究。哎，班长，我觉着吧，刚才他们俩拼死保一个人出去，那个人应该才是主谋，我们应该先把那个人揪出来。哎，刚刚逃走那个人谁啊？这件事没得商量，我们不可能出卖朋友。对，不出卖朋友，挺讲义气啊。那没办法了，兄弟，我只能把你们俩告到学校去了。学校要是知道了，给你们俩记大过。想毕业吗？可能吗？还有，以后找工作都有影响，兄弟。做人可以要讲义气，但是这点小小的牺牲也是可以的，对吧？想好没有啊？说，那个人究竟是谁？说啊！算了，他们也没伤害我，万一上报学校，闹得没完没了的。你们要是不想说，就去电台道歉好了。那行吧，先道歉去，走。轩，你这么着急找我什么事儿？啊？我昨天晚上捡到了这个。昨晚那几个人是你指使的吧？你都知道了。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我跟你在一起之前，我有很多朋友，也有很多派对。我就不是那种乖乖在教室学习，晚上再去上晚自习的人。你吓我只是为了不上晚自习？对不起。如果你觉得自己是对的，没有必要说对不起。如果你觉得自己错了，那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只是希望我男朋友变得更好一点。难道为了我们的将来，我不应该这样吗？你说的都对，可我这个人吧，就这样。你说你喜欢我，你愿意为我去改变一切。就算其他人不相信这一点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怀疑过。对不起。我不知道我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但是这一次，我可以原谅你。我只是希望你可以好好想一想，要不你变得成熟，变得更稳重一点，要不然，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在一起了。轩。分手吧。
为什么每次感情出现问题的时候，你总是选择做逃避？你有万千美妙的理由。如果早知情意难求，何必苦苦去挽留？或许尚存一丝尊严可以去守候。我试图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方志远，你每天都这么无聊吗？是给你的专属展示。我还有一个2房2室，你要不要看看？你赶紧拿出来啊！左心房、右心房、左心室、右心室，你要不要住进来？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在告诉我，在心中为你不放的观察。你俩听说了吗？轩辕跟方志远分手了。你从哪听来的？苏炳辉告诉我的，在他们宿舍早就传开了。而且昨天晚上教学楼闹鬼那件事儿，方志远也有份参与。怎么会呢？抓到的那几个人全都是方志远篮球队的队友。我都说方志远不靠谱了吧？永远不要指望男人改邪归正。他们能坚持到现在已经很不容易了。你俩回去可千万别跟轩辕提这件事儿啊，我怕他更伤心。你们也知道他对这段感情有多么认真，可惜遇上的是方志远。干嘛去啊？讨回公道。小裴，你这满脸不高兴的，谁惹你了啊？你还有心情在这儿晒太阳？孙军说你跟轩辕分手了，是不是真的？就这事儿啊？是，我们和平分手了。当初是你说他是你的真爱的，全是骗人的，对不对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呀？我跟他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我们俩分开对彼此都有好处，真的。当初是你信誓旦旦地说他就是你的真爱，你为什么现在看着跟个没事人一样啊？我就问你，你到底有没有喜欢过薛岩？小裴，你就不应该问这种问题。哪有人分手了以后你问人喜不喜欢的？喜欢又怎么样？不喜欢又怎么样？那我还喜欢吃泡面呢，我跟泡面过一辈子吗？我算是看清你了，方志远，你就是个混蛋。既然你敢伤害薛岩，行，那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，我们也不再是朋友了。不是，咱俩的事跟他这个有……你有矿泉水吗？有啊，怎么了？给我一下。混蛋！我是混蛋。回来了。嗯。怎么了？有事说啊？妍妍，我知道你很坚强，但是如果你遇到了什么不开心的事情，一定要跟我们说，我们会站在你这边的。你是担心我和方志远分手的事儿吗？小裴，谢谢你，但是我挺好的，我一点都不难过，真的。你们两个人太奇怪了，方志远他怎么样？他很开心。
我就知道，他就是这么没心没肺的。当初我劝你不要跟方志远在一起，你是吃了秤砣铁了心的认定他，怎么现在又看得这么开啊？我从不否认我很爱他，所以不管他做什么，我都愿意去试一试。感情是需要努力的，那我也尽力了。但是如果说真的留不住的话，我也算做过很勇敢的尝试，对不对？我没什么好遗憾的。集合。好，请参加达标测试的同学按照学号顺序排队，测试马上开始。所以某些人说的一会儿，指的是1个小时啊。我错了，别生气。那看在你这么诚恳道歉的份上，我就原谅你了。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走了？电影马上要开始了。哦，对，电影我等了1个月呢。快走！快点！现在知道着急了。好，男生第2组方志远、于铁奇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大西哥加油啊！哇！看这个手轻松。雪花方面。加油！今晚没睡好。游得不错啊，还行吧，正常发挥。游真不错。我去打个电话啊。行。加油！这今天游得不错啊。哎，加油！加油！快！马上到了，加油！好。
下一个裴认之，该你了。认之加油！加油，没问题的。加油，裴认之！加油，认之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裴坚持住！加油！裴认之，加油！加油！裴认之，加油！加油，小裴！小裴，加油！裴，坚持住！哎，师兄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啊！好，加油！加油！裴认之，裴认之！小裴，小裴，你没事吧？你确定没事吗？要不然咱们去医务室看一下。不用不用，我还要去测试呢。得了吧你就啊！咱们回去吧，啊，走吧。走吧。我才刚走那么一会儿，你就溺水了。你知道吗？今天这个电影啊，我看了预告，上面呢里面的建筑全部都是带有特殊的折中主义风格。咱俩看完电影呢，你再陪我去逛个街。可以，都依你。喂，班长，小裴在泳池溺水了。什么？什么情况啊？别散！怎么回事？没事儿，我们走吧。小裴，小裴，你怎么回事？你怎么会溺水呢？怎么搞的？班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跟孙燕去看电影了吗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关心这个？你要不要接啊？我没事，我没事。你什么没事啊？你刚才差点把我吓死了。小裴，你都练了这么久了，你就算考试没有过，你也不至于溺水吧？你今天怎么搞的？我就是太想过了，然后就有点紧张。没事没事没事，没事没事没事，擦擦，没事。那个苏炳辉跑得太快了，我没追上他。姐姐，对不起啊，我刚才太着急了。没事儿，我分得清楚是轻重缓急。
那个培培，你现在好点了吗？我没事儿。你们快去看电影吧，有他们陪着我呢。是我们都在呢，放心吧啊！你快去吧，带上。晶晶，那我们俩现在不看了，来不及了。培培，你不舒服，我送你回寝室吧。对，只能这样了。也行，你们三个送他回去吧，好好休息啊。好，走吧。送你好休息。好好。清楚，无法想象那一幕。纵然你说你有万千美妙的理由，这个给你。这是什么？周六见，拜拜。喂，拜拜。或许尚存一丝尊严可以去守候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在告诉我。苏炳辉，你说什么？我没听见。我说，刚才打篮球的时候，我说我喜欢你，我要和你在一起，你听清楚没有？听清楚了？咱们一会儿吃什么呀？约我去1食堂吃饭吧。我们去2食堂吧，2食堂新开了一个麻辣香锅的窗口。哎，可以。没人知。 2食堂有点太远了吧？你认识吗？认识。那我们就先走吧，等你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很抱歉，裴小姐，冒昧的找您出来。没事的。那我就有话直说了，也不耽误您的宝贵时间。我和 Jason， 也就是您认识的池若飞，我和他是多年的老朋友了。最近我了解到，因为您的缘故 ，Jason 十分苦恼。 这份苦恼还或多或少地影响了他的工作和生活。我并没有埋怨您的意思，您在这件事情中也并没有做错什么，只是我不希望看到 Jason 再继续受这件事情的影响，这对他本人以及工作来说都不太好。 是他让您来找我的吗？那倒不是，纯粹是我自作主张。不过说句冒犯的话 ，Jason 跟您不是一类人。
这个是我发小裴认知，这些都是我的好兄弟，有咱们学校的，也有旁边平大的，然后你一会儿自己认识啊，好吧？冯志远，你那发小怎么这么漂亮？给你介绍，我认识必须漂亮。来喝酒。要不我先回去吧。来，都来了，你坐吧。任伟，站会儿点啊！来，喝杯酒啊！我不会喝酒。我叫瑞文，平大中文系的。我是那个冰华大学建筑系的。你平常很少来这种地方吧？那你不喝酒，教你玩个游戏。好。人在江湖飘。你输了。我能喝水吗？可以。谢谢。怎么样？来，喝一个。哎，要不咱们一起去跳个舞，活跃气氛吧？喂，老师，你认识的那个建筑专业的小裴同学啊，现在正在酒吧里和好几个男生喝大酒呢。什么？确定吗？确定，一定，以及肯定。麻烦你帮我看着他，我马上过去。你喝太多了，有我在，放心吧。舌头都捋不直了，你在什么在？小裴，老池马上就过来。我先走了。我送你啊。我先走了。哎，你俩慢点啊。哎，你慢点，慢点。认知。你喝酒了吗？和他喝的吗？我送你回去。不用了，日文会送我回学校的。